六月初逛花店，看见日本枫树，一定要停下来说一说。朋友你好，我是时珍，这是养花园的频道，欢迎订阅。这里是一个中等规模的专业花店，日本枫树品种也不少，而且像这种成年尺寸的，现在是六月初，春夏之交，正是这些日本枫树生长的季节。它们都会先新长叶子，然后再发芽，也就是两波欣赏。第一是叶子，新叶子的出来之后也很美，然后新的芽也很嫩。看看价钱，先看看名字吧 ，Kotomaru， 329.99。日本枫树除了矮小以外，它的尺寸差别也非常巨大。你像这个很小，也就是一尺半两尺。对于喜欢的人来说，就是看到这个新叶子就是不行了。日本枫树更常见的可能是这种高大品种，这应该是 Blood Good， 很常见的非常耐寒的品种。这么大一颗587.99，这里所有卖的盆栽的小树都是用绳子，你看这绳子给它撑着，风一刮就倒了，你回家种植的时候也需要把它扶着点。看看这个细叶的品种不常见吧，感觉像竹子一样，红竹子。这个也是587.99，名字叫 Benny Otaki。 欣赏日本枫树还有一个是从下往上看，蓝天衬托它的叶子。哇哦，这个就是著名的 Autumn Moon， 它叫 Moon 可能是跟它的形状 Moon 系列，叫它 Autumn 就是它新叶子一长出来就是红色，就像秋天的颜色一样。这是两家轮的盆子，143.99。因为春天它可能长新叶子新芽需要可能会有一个月左右，也根据生长情况有关系，它可能会一直在长，一直长，长到八月份去，所以它欣赏时间相对较长。不长这叶子，红色不长叶子，光看它这个黄绿色的叶子就够了。你知道我在想什么吗？什么时候降价呀？再来看看这一颗，哎呀，真是美呀！这不是病啊，这就是它的美，病态美。看看这是它的名字啊 ，Uki Omo， 349.99，大概有一人高吧。像这个品种往往是什么变异来的，所以变异的品种往往会有反祖现象，像这种叶子啊，可能就是反祖。另外很多日枫啊都是纵六的品种，多伦多地区是纵五，过冬一定要保护哈，像这花大价钱买来请回家的好好伺候。看看这一颗也是一人高左右小细叶子，这一颗怎么样，看着是橘黄的，它叫 Moonrise， 撒一颗649.99。看样子在盆子里种了也挺长时间了，特点就是新叶子也是发红，红枫和这种 Moonrise 配起来也很搭吧，互相衬托。而且往往日枫喜欢和针叶常青针叶树相搭配。看看这棵，不告诉你还以为就是普通柳树呢吧，这也是日枫专门欣赏叶子。看看这个品种，它叫 Trampenberg， 399.99。还记得我们前几天介绍过，在肯尼迪大厦看到的是129.99。当然了，这个可能会更粗大一些，这整个植株差不多大，但是它的枝干要粗。在这个苗圃的深处后面，还有一大片常见品种的日本枫树。啊，日本枫树就说这么多，欢迎全网搜索时珍家花名或者时珍家日本枫树，希望有更多的视频你喜欢。养花园的频道欢迎订阅，谢谢收看，咱们下次见。